Yeah！ 谢谢我们心爱的最后歌。哎，各位，注意我这里一下，不要往我们后面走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要释放我们烟火了。我再说一次哦，千万不要再往后面走喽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要释放烟火喽。 哎，
表演之后呢，千万不要走开哦。接下来还有另外一团准备要上台了。如果你在这附近的话，赶快再往舞台前面再靠近一点。现在我们第六台上的呢是 DJ 大 B 的 Hell。